好，欢迎回来，马上进入两支队伍的第二局的比赛。那么这局比赛如果 AG 二比零的话，我们就会触发加赛，大家就不要走开啊。那么如果这局比赛 Scars 赢下来的话，那就没了。对，那就大结局了。对，就大结局了。所以在接下来这局比赛 ，AG 还是一样啊。虽然上一局比赛啊，听到他们的语音说汗流浃背了，确实是有一些风险啊。Scars 在藏视野这一点上悟了之后啊，还是会给到 KPL 队伍一些不确定性的。是的。所以 AG 呢，接下来的比赛如果要是就是稳健一点的话，我认为就是用运营的打法来去作战。AG 可能要换策略了吧，因为他上一次打 Scars 的时候也是一套打线的阵容。嗯。他们在刚才那一局当中也是用了一套打线的阵容。你用打线阵容的话是比较难进野区的。他们下一把的策略可能会变成一套打野区的阵容。就如果要是打线的话，你没有赞尼尔其实就有风险。你看刚刚那局比赛，在上路那一波然后和下路的那一波，其实下路的那一波，尤其是下路那波上官瓦尔菲，是因为有赞尼尔的存在才化险为夷。那么在已经用过了赞尼尔之后，如果要是直接打野区的话，那就打猛一点，速战速决嘛。对的。那日本 Scars 他在今天的第一局比赛的应对方式就是，如果你要跟我打，那我也跟你接。接下来得看日本 Scars 选什么样的阵容了。对，如果还想继续打的话，在中路位置上有莉莉安和火舞，然后游走上面的话也可以考虑拿朗博、太乙、张飞这样的英雄。对，我的建议是，如果他是要应对 AG 的对抗，平中期野区的对抗，在中路直接选或者选择莉莉安。然后在打野位上面的话，你如果对抗上野核可以用宫本和静，然后在对抗路上面如果是宫本和静的话，可以考虑拿个夏侯惇吧。对，毕竟廉颇是已经用过了，可以夏侯惇。他们之前夏侯惇也是选的挺多的，夏侯惇然后选出来之后去配合夏洛特嘛。对的，之前拿的比较多。嗯，那就夏侯惇打野，夏洛特边路。对，或者宫本夏侯惇之前打塔隆的时候就有用过。是的，但是不要去拿多核的阵容，多核的阵容在 AG 的一个前期压制之下可能会发育不起来。嗯，这是 AG 今天第三场比赛，也是背靠背作战的两场 BO2 的第三局第四局了，马上进行的是第四局了。如果这局比赛赢下来的话，将会再进行一局加赛，就是第五局。那别人打 BO2， AG 打 BO5，还是打满。不过今天我们在 A 组的四支队伍，每支队伍都有背靠背。Scars 在今天的第一场、第二场是个背靠背，然后塔隆在今天的第三场、第四场是个背靠背，而狼队的话在今天的第四场和第五场是背靠背。AG 放在了最后两场。看看曹教练这局会给 Scars 套个什么样的阵容出来。嗯， Scars 在这一次的 KIC 的赛场上给我们留下的最深的印象就是曹教练每一局比赛中间立刻上场复盘，就是他们不浪费任何，他们不回休息室，直接坐在台上。没错，就是不浪费任何一点时间去提升自己。虽然他们的起步啊要比 KPL 很多队伍和选手要晚，但是他们这样的追赶确实也会给到一些压力，像很多境外赛区的队伍，他们的成长和进步都是非常快的。 Scars 在已经打过了一届去年的 KIC 之后，他们这一届的 KIC 过来依旧是给我们看到的是他们的这种不断的努力进步和追赶的这种拼劲儿，还有在版本的理解上面。对，版本理解也很快，他们能够跟得上，然后在站边和野核的切换上，他们的阵容做得也很灵活，同时自己也会有一些开发新东西的想法。是的，包括今天他们的雅雅和公孙离啊，那套拿出来其实就是很快的吸收了武汉 Star Pro 之前拿出来的那一套打法。雅雅公孙离加宫本嘛。对，前期可以跟公孙离，中后期可以跟宫本。对，来吧，进入双方的第二局的比赛。蓝色方是日本 Scars 先买先选，办掉了祖卡，而 AG 双会刀锋宝贝，兰陵王稳定是班位， AG 开始搬个镜，宫本要不要也搬掉，或者说在射手路发育路上面搬掉一个卡芬尼。明世隐，哎，搬了明世隐。Scars 是搬了墨子，这样那就是放了卡芬尼，但是拆了你卡芬尼加明世隐。对， Scars 选的还是很果断的，就想要这个卡芬尼。那看 AG 太乙加宫本，宫本武藏切卡芬尼。好切的，虽然你卡芬尼重炮形态下有一个二技能的滑步，但是那个位移太短了。是的，接下来看 AG 他中路要不要直接把一格给出了吧，出个一格，然后后面发育路上可以考虑拿个后裔。嗯，
夏侯惇，夏侯惇加纪晓满，那和我们遇到的差不多。嗯，弹野加战边，如果你要打对抗的话，就来个弹野，史莱姆斯直接秒锁。嗯，那是发育路上是憋一个后期。对，那这就有个太乙真人跟大家对线嘛。嗯，保他。继续削弱 Scars 的发育路双人组的对线能力，把张飞给搬了。没错，而且他们已经用过了蔡文姬，也没有了蔡文姬。那 Scars 接下来这个班位开始搬对抗路。哎，把 AG 的宫本加上亚莲这套。宫本亚莲他那套是配赞尼尔的。对，没赞尼尔了。是的，这把应该是有宫本加上一个坦边，坦边上的话还有个廉颇。他们之前选的也是进加上亚莲那套 AG 选的，反正就是上野的话是两个和嘛。Scars 搬了两个战边，没搬到 AG 的点上面。对。哦，要原来想选庄周啊，所以直接把廉颇放出去了。这种是给你廉颇，我拿庄周的意思。嗯。那中路位置上得来个开团手，可以选一星。来了，嗯，一星选出来，那看 AG 这边 ，AG 的中路要选个什么？如果要是配合打一个野区进攻的话，首先火舞已经不好使了，因为对方有个庄周。哦，来了个婉儿，婉儿是一个无所谓对面有没有庄周的英雄。法刺，中路和打野双刺客。这局比赛其实如果 Scars 拖到后期的话，这个庄周其实在正面有点扛不住史莱姆斯的消耗。嗯，但拖到后期的话，如果卡芬尼输出给力的话。庄周这个解控可以让卡芬尼在打团的时候不怕宫本和廉颇的切入。嗯，但还有一个上官婉儿的伤害啊。是的，就庄周现在有一个比较难的问题，就是他是可以解控，但他也只是加盾而已。他那个小护盾其实并没有办法抵消太多的伤害。那就需要他的一口治疗加上一个救赎之翼的护盾了。对，需要通过自己的召唤师技能和装备技能来帮忙做保护。嗯，双盾加上治疗我觉得还可以。嗯，正好可以避开婉儿的一波进场。先把庄周在整个下半图的河道游的还是挺爽的，没人可以限制他。对，先把这个婉儿嘛，你也不可能让婉儿交大直接去打这个庄周的状态。嗯，如果四级之后在河道遭遇的话，婉儿还真有可能去打庄周。嗯，就打你一波状态，你下路就没办法保对线了。嗯，然后下路是太乙真人配合史莱姆斯，如果这时候后手还跟宫本过来的话，庄周被打回家，那宫本武藏上来。下路就是一波大节奏，哎，感觉宫本加婉儿四级那一波，庄周才三级，说不定能杀是吧？可以直接把庄周给击杀掉。嗯，因为宫本武藏锁了大之后，庄周他是没有办法解那个重伤效果的，所以你就算交治疗你也没用，所以伤害足够把你给斩掉。对的，是吧 ？AG 选出来了宫本武藏加上官婉儿，还一套日本 Scars 上官婉儿的阵容，来看一下这局比赛双方最终的。结果走向，这也是日本 Scars 在本届 KIC 正赛的最后一局比赛，他们的收官之战。他们在今天已经战胜了来自泰国的塔龙 eSports， 完成了复仇。那么，在遇到自己最想战胜的成都亚运会的这一局比赛，他们能否成功呢？我是九瓶子，我是九黄超，进入比赛一探究竟，看这局比赛开局分线。中路是两个啊，嗯。太乙帮上官婉儿想抢一波中，两两正常清线，太乙先续个一上去压位置，但是发现压不走两个人，没什么办法，对，中线只能后清了。婉儿是一个一级抢线非常弱的英雄，嗯，所以我们在 K 票的比赛里面，很多时候看到上官婉儿直接挂边嘛，对的，让射手走中吃第一波中线，而且这局比赛是个太乙的阵容，好，下路的河道之灵是 AG 拿到的，上路这里一星过来帮忙抢一下，嗯。下波中线婉儿可以先拿了，一星这里还想再帮纪晓满打一个赤甲，等一波技能，连破一二一上去想抢没抢到，嗯，被一星拿走了。对，那上路 River 过来卡一波线 ，SD 还是能够吃中的。许碧晨是把兵线尽可能卡在自己离塔比较近的位置上面，嗯，这样的话自己也比较安全，因为怕一星过来干他。是的。而且宫本已经到四级了，顺着宫本的刷野路线的话 ，Scars 这波不太敢上去凶。对，所以这波 Autumn 清线的时候非常的小心，因为宫本没漏。
看宫本此时刷完蓝区已经是悄悄的来到了上路，要帮廉颇抢一个四级。纪晓满一上去了，宫本武藏过来可以锁他，一技能廉颇上去扛塔，宫本武藏大刀锁上去，击飞起来之后再砍一刀，还差一下，二技能撞了一下一个一丝血的纪晓满在塔下，但是这波一心过去去找他了，一心给个一厘米的外面之举没有框住，下红盾过来，宫本武藏上去一刀直接砍碎了被动，然后廉颇过来接一下，瑞波这波还在追，宫本武藏 A 一下二技能回头，夏侯惇一技能拍到了两个人，纪晓满过来之后二踢了一脚上去，再来个一一砸一下地板，再来一个一踢一脚 ，M4 完成了一波双杀，自己也倒了，上官婉儿这一波刚好飞上天，也拿到了一波双杀，带走了瑞波的夏侯惇。与此同时，因为太乙过去支援了，导致于下路史莱姆斯只有一个人，但是徐碧城下路塔下一打二一点都不虚 ，Cat 立刻回头补一个炸。上去再跟一镖，完成了对于奥的卡芬妮的带跑，然后再上去拿到双杀，可是自己倒在了 ASD 的技能下。这波复活没吃到。是的，这波复活吃到的话，我感觉 ASD 也糟了，对，因为 ASD 已经没蓝了。不过上路这波打的还是很激烈的，下路也很激烈啊。第一时间没把纪晓满给击杀掉是挺伤的，如果当时廉颇出手的时候果断点配合闪现去打纪晓满的话，我觉得是不会给纪晓满这么多时间的。但这样的一个碰撞也是如我们所料啊， ASD 他的往上往下的这种打法对于日本 SCARS 和 AG 的这一局比赛的交手来说，就是做好了和你在正面硬碰硬的打算。是的，前期的时候是完全不虚的。嗯，来先看一下下路的这一波，徐碧城一打二，一个反跳，嗯，然后躲掉你的大招，对，反方向跳，然后开得过来炸两个，我们来看看这波复活怎么没给到啊？这二技能跳过去就在里面，闪现过去给晚了啊，给晚了。其实徐碧城在旁边其实已经等好了，哎，没想到这个异星一上来一套爆发把他给秒了。嗯，不过现在下路优势已经打出来了，对。史莱姆斯这里一个大剑已经做出来了，而卡芬妮这里还是一些散装。然后庄周这个英雄的话，你到这个节点上对线是不厉害的。哎，夏侯惇主动打一波，小陈赶紧飞进龙坑里。那现在网儿也没大了。是的，这是 SCARS 的一个机会。接龙，五人集结，可以直接秒龙。Rebel 今天这个夏侯惇打得非常的勇猛啊，主动啊，嗯，见人就上。顺势再给中路施加压力，廉颇直接开大招进场，庄周给个大招化解，太乙过去再补一个大招到两个人，夏侯惇大招回来，但这一波 AG 是为了化解自己的中一塔压力，毕竟四分钟之后了，在旁边纪晓满找机会，二一踢一脚，太乙人赶紧给复活，但这个位置 M4 上头了，自己追过去了。对，这波徐碧城在纪晓满出脚的时候正好跳到防御塔下了，导致于纪晓满这一脚是追进塔里面了，对，然后一下子深陷 AG 的多人包夹之中，硬带了个人到队友的面前杀，对的，有点难受了。AG 现在实时胜率有70%以上。看下塔，卡芬妮带着兵线过来了，宫本在草里猫着，有个庄周在保，宫本不敢出手。AG 这四把的对抗强度还是很高的，先打完狼队之后，又遇到了 SCARS 的这种打法，嗯，而且是重新整理过的 SCARS 啊。来了，上一轮可不是这么打的。是的，飞进去，那位纪晓满直接回头反跳去找麻烦，但是徐碧城这个二技能拉的也太远了，可是一心过来二技能拉扯一下，这一丝血最终还是倒了。站在旁边的夏侯惇大招撤走，打了个一换一，就是强打徐碧城啊，围追堵截。而且这波打的时候 ，Cat 的太乙复活是没好的。是的，他是等徐碧城倒下之后，差不多过了个一两秒钟之后，太乙的复活刚好。不是今天采访的时候，不是采访的 Autumn 说他要跟徐碧城掰掰手腕，变成了日本 SCARS 全队跟他掰手腕了。走到哪打到哪是吧？在下路的时候，只两个人去越他，在上路的一堆人去打他，就一个人掰五个人。那 AG 也可以抱着徐碧城跟 SCARS 直接进行对抗。对，就碰嘛，就碰嘛，比谁更硬。对。长生活跃在中上半区的一个上官婉儿。SCARS 在本届 KRG 的收官之战，也希望他们能够打得尽兴啊！而且遇到的也是成都一场会这一支非常擅长打架的队伍。SCARS 在完全没有包袱的情况下打得会比他之前好很多很多。嗯。哦，
后接下来中路这波 Scars 已经做好准备了，集结了五个人，但是 AG 的这个站位没有给机会。对， AG 还是很分散的。对， AG 这个站位就是正常清线，让徐碧城回家拿个红 buff。 宫本在下路漏了，这波团如果 Scars 想打的话， AG 会少一个人，龙拿掉了。AG 的站位没有给机会，是连波探草吃了一套伤害，上官王想踩太乙真人，直接闪现二技能过去开，但是卡芬尼教主的闪现回去了，但是吃到了一镖，这位太乙真人被打出了复活，卡芬尼教主大招继续往前追击，这样满进场一个二一踢了一下，连波直接进场获得一个一二一，被宫本武藏双杀，两个人全部带走，下段回头给了一个拍，那个机枪满二踢走了，回到了塔里吃的血包，这种 river 没能走掉，打了一波二换三。这波团战刚开始的时候 ，Scars 是已经有赢面了，在团战上面，但在后续他们选择交技能追出去打太乙，直接被 AG 的廉颇和宫本打了反手。对，渲染中翼两个人直接回头把三个人堵在了现在这个小角落里，倒都倒在一起的。这个地形太狭窄了，毕竟庄周在婉儿和太乙进场的第一波已经把大招交出来了。是的，其实Scars 那一波团战的后续就已经很好打了，是他们追出去了。看这里，然后卡芬尼教主的闪现化解了这一波的开团。对，第一波打完之后，把太乙这边复活打掉，这个状态压下来之后，其实，在塔前面打打还可以，但是等到所有人追出去的时候，哇，连波大招闪现进去，太乙群。对，这波就坏了，这波退无可退，也没有位移了，在这个口子里，上官婉儿即便没打，放个二一都够你吃一壶的。是的。哎，感觉好像是在打 cat 啊，先打 cat 再打徐碧城啊，先打指挥点嘛。这条龙看样子还想打 AG， 现在在等，等史莱姆斯拿个红。好，红已经拿完了，回来要在中路进行碰撞。在这里，但是身后是没有一塔的，大招先往后撤，打一波消耗。前排身位被压低了 ，AG 直接把中线一过，可以转过来开这条暴君。这条龙 Scars 好像也不敢看了，走了，就打前排，大招反击，回头反打 A 一下，但扛得住吗？一技能没有拍出来，自己先倒了。卡芬尼交出大招，一心也有个大招框住了渲染，但根本无法上官婉儿，这波直接踩脸上天 ，face show 的庄周，但自己也被拉了一下，但太乙真人有个复活，没打掉。这波应该是沟通过了想上的。但是在上的时候庄周的哎，等一下，看这波上去先点出被动，再 A 一下太乙二技能拉上去带走了 ASD， ASD 一个人呐。对，看 AG 这边是卡了个视野，卡了个视野，卡了一下你想守二塔的人，然后直接绕过来去打他的。对，因为知道你金腰满在上路带线，能对史莱姆斯造成威胁的人已经没了。徐碧城伤害占比34.6%，参团率也很高，83%。徐碧城在面对到你这个庄周和夏侯惇的时候，确实很敢起脸输出。你没什么人可以碰我，强势期已经到来啊！你看，就站着打你，就一直 A 你，而且他身上有逐日之弓嘛。对的，而且史莱姆斯这个英雄的话，他在中期的时候其实是不怎么吃穿透的。哇，就打前排。对，他可以开大招，利用开大招的时间去打你的血量，对，是造成百分比伤害的一种。哎，这波直接跳到了基奥满的脸上，但他已经过来给了个复活，他一直在三柱的位置一直 A 一直 A， 然后叫做了闪现二技能拉扯开来。婉儿刚才是在高地门口把 Scars 后排给堵住了，让他们没有人可以往前去打伤害。对，暗影暴君也是 AG 的囊中之物。十分钟，龙到手，有点难啊！现在 Scars 两个人在三柱的位置都没有能够把一个残血的史莱姆斯给带走。虽然他们一直在打架，但是每波架打完之后都是 AG 更胜一筹，所以久而久之几波下来经济已经拉开了。对，现在 AG 这边经济已经有了7000的领先了。就是 AG 打归打，但是我该发育的点我一直在发育。是的，就团打完之后徐碧城他也不回家嘛，就一直刷。而夏侯惇完全扛不住，庄周是交了大招保了一下他。这么打的话，我感觉史莱姆的这局比赛得有40%伤害了，很有可能，因为他一直在打这个庄周和夏侯惇，就开大招打你一波，然后开大招打你一波，你没办法，全是血量的百分比伤害。对，夏侯惇他也不敢回头大招直接去打这个史莱姆斯，哎，这一镖中了射手，史莱姆斯开大之后，哎，至少把一闪，直接一闪拉到，
但再进场，小詹姆斯往回退一下，开始逐只攻，疯狂输出，隔墙输出，再点，继续点，再来一标，而且撞上去，宫本武藏进场，终于完成了一波收割，拿到了三连决胜。再进场之后，又把最后一个机枪板带走，双 C 拿到五个头，打野三连决胜，射手双杀一波，团灭了日本 SCARS。中路有一个残血的龙兵，可以一波结束比赛。让我们恭喜成都 AG 超晚会2-0战胜对手，进入加赛环节。接下来成都 AG 超晚会将和重庆狼队进行一场 BOE 的加赛，角逐出 A 组的头名。而这场比赛再次战胜日本 SCARS 之后啊，成都 AG 超晚会他们也完成了对于日本 SCARS 的双杀。那么在这一届的 KIC 世界冠军杯的赛场上，我们依旧没有能够看到 SCARS 复仇成功。期待他们明年再来吧。因为 KPL 也在不断的成长，不断的进步，就像 AG 一样，他们经历了低谷，而如今他们正站在自己近两年最好的状态的顶峰，他们正在向冠军冲锋。而日本 SCARS 今年他们也已经倾其所能，他们在今天的比赛战胜了在第一循环当中他们输给的对手泰国塔隆 eSports，而且在第二局对阵到成都 AG 超晚会的比赛当中，他们是展现出自己的风采。是的，并没有像第一轮交手那样没有跟 AG 去进行对抗，这一把是从头到尾都在对抗。在这两届的 KIC 当中，我们看到的是有一些新的面孔，但是我们更看到的是像日本 SCARS 这样的老队伍，他们也在不断的努力，不断的进步。接下来让我们把时间交给评论席。SCARS 其实跟去年的那个变化是蛮大的，就是去年我记得还蛮清楚，就是他们可能就是在打那种手法强度上面会更多一点，但这一次其实包括运营，包括转线，包括我们可以看到这手的那个尝试，对吧？知道 CAT 他已经人强开，所以选择了一手庄周，但是 AG 对吧，反应也很快，直接一手瓦，知道你要开大。我觉得这把前期其实 SCARS 打真的不错了，我觉得 AG 其实应该有点汗流浃背了，说实话。真的，因为我觉得 SCARS 在最后一场这个谢幕战中打的，其实整体的节奏和思路其实是比他一开始好的好太多了，好太多了。我觉得如果他们一开始就是能打成这样的状态的话，但是我们这是早当然了，对吧？早当然，对，就是感觉他们之前如果是这个状态的话，我觉得是有机会，去往上再冲一冲的。可能确实一开始没有很放得开吧，我觉得。确实最后可能知道自己就是说没有什么晋级的机会了，然后我觉得心理上的一些东西都放下来，就是对感觉就当平时五个人在一起打游戏啊，然后就开开心心的，然后打出可能效果会更好一点。对，也继承了教练的属性嘛。我觉得他起码比这个这场比赛起码比他们打塔隆那场打得要好，好太多了，放松，然后有很好的那种反应，然后我知道你在场上是怎样的一个选择，一个怎样的选项，所以我会用怎样的一套东西来打你，对吧？反应挺快的，而且抱着也是一种学习的态度吧，我觉得。像塔隆今天接受采访的时候也是这么说的，跟 KPL 赛季的队伍交手，其实更多的是学习到一些很多的运营思路，对吧？我觉得有的时候其实这种选择题啊什么，其实在我们 KPL 赛区也是大家日积月累的一个过程，它不是一瞬间出现的，就你也需要去就是用很长的时间去堆叠，去让自己进化学会那些东西，它不是说一瞬间你可以打出这样的画面的。我觉得明年大概率我觉得我们还是能见到 SCARS， 因为他们的进步其实是有目共睹的。他们其实今年比去年做的是好的太多了。其实他们去年的打法我记得就是，虽然今年还是以双核啊，就是以这个射野为双核，但今年其实反而其他的位置其实慢慢的也能站出来，C 更多了，我觉得是没有说太依赖于双核了。就像前期的一些小细节对抗上面还让我感觉就是感觉看着就是感觉还有点悬念，每次打的时候就是说哎感觉要赢了，就感觉对，因为他前期确实今天这两把打的其实前期都不错的，是前期我不会让你出过多的一些节奏，我把中轴封的还蛮好的，对，然后我有庄周，你唯一可能出节奏的一个点就在于长生的这首相公玩去溜边的时候打出来的效果，没错。而且陈天上会拿这把之后也是我们今天能看到了一场加赛，
不过 AG 明显我觉得就这局没有像打狼队那局那么谨慎吧，就是还是会有一些空间给到 Scars 的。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我们也知道就是庄周这个英雄拿出来就是为了解你的控，双控太真加廉颇进场就会发现哎好像掀不起什么太大的波澜。Yeah. 但是也是在于就是拿了上官婉儿这手之后好像这个团战迎来了一些转机。对，其实我觉得中左那一波团战我觉得 Scars 这边其实打得挺好的，但后续宫本武藏的进场配合廉颇的内部，对，廉颇只有其实残血，廉颇的残血进去之后其实虽然死了但是他把控制砸出来了，而且宫本武藏后续的进场就很舒服了，是的，把廉颇把金龙吃完了，那波反打之后其实就是比压力比较大了，就画面不一样嘛，就是你看你怎么解就是对面这个庄周给你带来的这个麻烦、啊、没错。本局 MVP 徐碧晨史莱姆斯，这把压力蛮大的，他确实受到了 Scars 全队的针对。Yeah.其实我觉得这一场打下来其实跟上一场确实差的蛮大的吧、可能是打完神奇狼队之后确实哦也比较紧张啊，因为确实那把被翻了之后其实压力是比较大的，而且他们后续这场比赛不仅要打，他们还后续去要想着这场我二比零之后我后面那一场该如何 BOE 该怎么打，对，因为他们其实最终的目的还是为了争取这个第一名头名嘛、A1 的位置，对，因为一不打一嘛，他们拿到第一名之后其实是比较舒服的，而且同组还是规避的，对，就跟大家说一下下一轮的就是这今天这比赛打完包括明后天大后天的这比赛 ABCD 四个组全部打完，就一二名的这个逻辑规则是什么，抽签一不会抽到一，对，同组不会遇到，没错啊，所以就这就是为什么大家都是拼了命的要去打一，就是去拿一的原因，因为一是打二的，但是你不知道打的是 B 组还是 C 组还是 D 组的二，对，而且说实话在你一不打一，首先你如果二打一的话其实那个一其实整体来说状态很好的，比如说你现在看到就是 ABCD 组的第一名是不是，现在 B 组虽然明天才打但现在目前的第一是二度侠，对不对，然后 C 组的第一是北京卫博，是的，然后 D 组是广州 TTG， 那这几个都是硬骨头啊，没有一盏省油的灯，对吧，没错，采访准备就绪，把时间交给我。